完成所有学业，肤若凝脂，眼如皓月。她喜食漫天花雨，哀时类似珍珠。有请我们素手的龙花许子雪梦妍 Kiki， 美得你喊娘佳琪。哎呀，孙悦，家是显赫的富家子弟。 自由远离家族权势斗争，独自在外自由生活。十几年来，早已习惯挥金如土追求自由的他，却在这一刻决定为一个人而战斗。你的出现改变了我的人生，所以我的人生必须有你。哇！来，过来，过来！你不要盯着我们，来，对着镜头，哎呦，哎呀！这边请主台，陈金娜，陈金娜，我干嘛呀？你看看。 我这个人没有什么优点，就是有钱。哎，有钱，哎呀妈！哇！哎呀，佳琪，好啊好啊，这个金链子，我看看。哎呦，是真金，是真金啊！佳琪，你觉得它怎么样？我决定我不要留九元了。哎，你也太快被金钱俘虏了吧？啊，孙瑞，你来说说看，你今天有什么优势站在这个舞台上来追求我们佳琪？九元了，有钱，我喜欢，很酷啊！ 佳琪，就他了，就他了，我觉得很好，你看这个链子，我的妈呀！阿姨啊，我觉得我们不要着急啊，毕竟我们后面还有几位嘉宾，对吧？看看他们的表现。不用看，不用看，后面请唱。好，好秀，就喜欢这样的。真的，我们东北人小伙就是这么的直爽啊！行，我累了，坐会儿。好帅哦！哎，阿姨有些被他打动到了，我觉得，特别是他那个。 闪闪发光的链子，人家带着诚意过来的，带着诚意过来的，真的行，学着一点吧。一个灯红酒绿的夜晚，孙瑞走进了一家高级餐厅，四处打量，脸上露出了嫌弃的表情。这时，他的眼中突然出现了一道光。 Kiki，Kiki，撩人的坐在桌前喝咖啡。孙瑞一个箭步冲向前去，对他说：“站起来。”你知道这不用。你知道为什么白雪公主需要被亲吻才会醒吗？我也不知道哎，但是我知道是王子亲她的。 好，哎呀，不得不说，我们现在小年轻是有点 open 啊，在这种公开场合，你看，嗯，这个，对，好害羞啊！哎呦，阿姨害臊死了！好了好了好了，你先回去回去回去。哇，你也不怕其他的七位男嘉宾打你哦？哎呀，看在你这个金链子的份上，我就饶你一命，好吧？来，我们后排的成员们觉得怎么样呀？好可怕！不知道该怎么选。 亲人家，你们俩被那么多人抱吗？请后排成员打分啊！真的是看呢，阿姨真的是也是春心荡漾了。那我们佳琪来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感受如何呢？哎呀妈呀！笑得自己都已经这样子了，已经这么开心吗？佳琪，就是我现在满脑子都是最后那位臭流氓。臭流氓！哎呦，来。 我们佳琪做出自己的选择吧，我可以坐在这里吗？哎呀！我把我的钞票上写满你的名字。我先走。不懂。那个张雨绮那小子找我打球，我就现在不去接你了。然后呢，你自己拿我卡，你愿意干点啥干点啥去吧。哇！
我觉得吧，这衣服好看是好看，但是就贵了点，我觉得主要就是卖个牌子，所以上淘宝上直接买点得了。你说你这么问，那就是忘了删了呗。不过我虽然忘了删了，但是呢就证明什么呢，根本我就根本不看相册，知道吗？你说我有什么问题你就大大方方说出来，咱们俩都是实在人，你说你要不说我也不知道我犯错错在哪儿了，你说咱们分手了整得不明不白的，你要不你就把这事儿给我交代清楚。啰嗦啰嗦。可以了吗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咱们这次就结束了，下次的话我们期待会有更多的小鲜肉来见到你们啊！好了，我们拜拜，再见。拜拜。